我哋一连几集带大家参观咗多间位于清迈同曼谷嘅著名寺庙，唔知大家仲记唔记得阿赞卡卡介绍过嘅祈福开运小贴士呢？今集开始，我哋会逐一拜访泰北嘅大师傅。今集呢位师傅佢好特别，佢系专门修炼印度教嘅湿婆神法门。到底印度教有咩咁特别呢？一齐去睇下啦！印度教虽然不属于世界三大宗教之一，但是它绝对是世界上宗教信徒人数最多的宗教之一。印度教是一个包罗万象的综合体，因此印度教教内的宗教派别极其多样。在印度教内三为一体的思想里面，认为梵天是主宰创造，比湿婆是主宰平衡，而湿婆则负责破坏。这个世界三大主神形成了一个循环，湿婆神有着破坏世界的可怕力量，但同时又具备可以医治疾病的慈爱之心。供奉湿婆神有助辟邪、挡煞、星运成愿、提升权势、增加个人魅力、保平安等等，非常之适合从事管理行业、金融行业、保险业和销售业的人士。阿赞帖雅曼修炼的是湿婆神法门，透过诵经祈福获得湿婆神赐予的力量。阿赞帖雅曼最擅长的是增强人缘魅力的法门，算命问事、湿婆神全能手写经文、金手莲花捞金招财大法等等的法事。在东南亚各国，例如台湾、马来西亚、新加坡都有非常高的人气，而阿赞帖雅曼都非常热心公益慈善。阿赞帖雅曼每个月都会派发物资给民众，包括米、鸡蛋等等，我们也都非常有幸可以参加其中。据说物资是由阿赞帖雅曼的善信集资而得的，而师傅已经坚持了6年，单单师傅一个人就已经助养了200多户经济有困难的家庭。今天参观就来到这个泰北的清迈啦，就今天叫阿赞曼帖，今天是他生日，我们进来看看。阿曼帖师傅呢就是最终就是收紧印度的湿婆神法的。这边就是湿婆神，后面就有你看到很多印度不同的一些印度的法相的一些佛像的。这一座拥有浓厚印度色彩、庄严而美丽的湿婆神寺庙，是由阿赞帖雅曼和他的一班善信一起筹划兴建的。设有多个景区，有室内也都有室外。寺庙供奉着印度教入面的三位大神：梵天、湿婆神和象神。三尊主雕像高达29米，工艺精美，非常之壮观啊！此外，寺庙还有供奉着很多其他印度教的神像，入面有不少打卡位添啊！唔讲，仲以为真的去了印度的寺庙参拜。而家就等我嘉明带大家近距离欣赏下阿赞帖雅曼的湿婆神寺庙啦。大家有冇發現成個廟宇好香啊？係好中意用呢種香嚟。今日佢生日啦，所以有好多唔同嘅善信喺度啦。因為咧，其實咧啲阿讚啦、師傅啦，逢生日都會舉辦一啲法會咧，幫啲善信去祈福佢自己嘅福氣嚟嘅。
係啦，咁啊可以去入去參觀。大家都見到貼完金啦，就嘅師傅就佢哋個個個額頭上面都紅色，因為師傅就好中意咧用紅色嘅筆咧，佢有最叻嘅就係寫符嘅法門。咁寫完個符嘅法門，佢會寫到你成身都好多法，即係我哋嘅文經文啦。記得咧呢、這個師傅咧祝福完你哋咧，有七日係唔可以食牛肉嘅，因為佢係拜緊印度嘅神佛嘅。嗱，萬劫師傅就喺呢度啦。Happy birthday 阿讚，係，入丁官啊，恭喜入丁官。Om Tata Purusaya Vimahe Mahadeva Yadhimahe Tano Rudra Prachodayanta Champena Tendai Chong Mita Kwam Samre Sung Sung Puk Prakhan Sat Lai Gong Thong Lai Ma Mahadeva Mahadevi Samre Puk Prakhan Moon下一集我们会越过高山又越过谷，专程拜访外号苦僧的古班尼差。古班尼差在出家之前是一位禅联十五届的拳王，是不是超乎你想象呢？古巴在当地超级有名气，他的事迹不单止受到居民的爱戴，更加得到当地政府的肯定和大力支持，但是亦都因为这样而曾经惹来过杀身之祸。欲知后事如何，当然密切留意下一集阿赞卡卡泰北我佛你。